今天带来分拣流水线的攻略。开局走左右两边，滚动好了立马开。这张地图比较特别，没有复位，正常躲避障碍就行了。这里我们走传送带，靠着墙走不会被打到。出传送带的时候连跳几下，前面这里直接跳上旋转板，顺着它的方向走。我们站靠后的小方格，这样能吃风圈。其实这里的滚动应该早点开的。终点前这里我们走2个格子的中间线，然后蹭风圈进终点。希望大家都能学会哟。